总有一天，我会彻底摆脱你，找个比你好的男人，过得比你幸福。不，绝不可能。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比我更优秀的男人。 哎，你好，喂，他们今天加班吗？哦，今天周末，公司没人值班，全公司人都去郊游了。去哪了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哎，对，好像是去南仙湖。顾青陪你个王八蛋，你欠我一个人情，带着一公司的女孩跑了。顾一梅。 姑娘，干嘛？你要讹死我？对呀、啊，我就是要讹你一辈子。